洛杉矶每家古董珠宝拍卖公司为了帮助海外的收藏家更好地鉴赏中国高古玉器，从而提升自身的收藏兴趣和鉴赏水平，他们将于21日在柔斯密市举办中国高古玉器的赏析讲座，由知名的高古玉鉴定专家周树荣博士来主讲。每家古董珠宝拍卖公司总裁托尼贾介绍，中国古董市场近期震荡较大，大部分的假货赝品充斥市场。收藏爱好者由于缺乏高古玉的识别知识和技巧，从而受骗上当，投资失败。那么我们这个新闻发布会最重要的目的就是说，把几千年前的古玉，想从这次的那个就是下一个礼拜六有一个讲习会，来介绍给收藏家也好，完全不懂古董的朋友也好，来认识我们，几千年前的中华文化。然后呢，说得通俗一点呢，就是假如你在这个收藏的过程当中，尽量不要让它走错路，以使你损失了金钱、损失了精神，那获得的呢是一个假的东西，这样子呢就不是我们收藏的初衷。托尼贾表示，高古玉一般是指战国和汉以前的玉器，以和田玉为主，多数是帝王将相、达官贵人使用的玉器。从玉的用料、制作工艺和文化感受来讲，都具有非常深厚的内涵。环球东方记者李渔春，洛杉矶采访报道。